距离今年端午节不到一个月，珠三角各地陆续迎来龙舟季。5月12日，农历四月初八，广州市荔湾区半塘乡的村民们从荔枝湾冲水底请出了7条村里的龙船，其中年龄最大的人威号龙船今年已经400多岁。这个地方称为龙船兜，藏龙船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呢，咁开始进行一个亦都要河边拜祭啦，然后就大家一起落去。因为呢个龙船个自重本身都好重嘅。一只长龙呢长39米几，自重个重量有成将近3吨重，所以呢需要比较多人先能够将佢一起托起身。龙舟又称龙船，南方地区多雨，天气比较潮湿。每年端午节龙舟赛后，龙船都会被藏进河冲的冲底，湿滑的河泥包裹龙船，使龙船与空气隔绝，这样保存龙船可历经数百年不坏。就一般咧，就藏喺湖底咧，就系因为嗰个船嘅木咧系由鲲典木，鲲典木佢有个特性，就系咧如果你要长期保存，等佢越嚟越好咧，就将佢藏喺河底入边。它会同水里面同河里面的泥啊、个矿物质啊，同各样嘅物质会进行交换，它会越嚟越坚固，颜色会越嚟越深嘅，所以它能够对它的保养就好好啦，可以长期咁样使用。每年农历四月初八或另外选定的吉日良辰，珠三角地区的乡村或龙船会陆续将这些已经沉睡一年的龙船请出，并举行起龙舟仪式。当天在传统的祭拜仪式后，负责起龙船的村民陆续跳入河冲，他们先将积压龙船舱内的泥沙掏出，在河里摇松龙船底的泥浆，龙船逐渐浮出水面。之后村民们用水桶、刷子等工具清理船上的淤泥等杂物，清理完后再将干净的龙身装上龙头、龙尾，龙船焕然一新。随后村民们敲起被抬上龙船的龙船鼓，迫不及待试爬龙船。据介绍，当天起龙的龙船共有7条，其中人威号是龙船中岁数最大、知名度最高的，具有400多年历史。试水试爬龙船后，这些龙船会被送往龙船厂进行维修上漆，待到端午节期间的赛龙舟日将会焕然一新参赛。